友们 ，Playground 最新的设计功能上线了。基于人工智能大语言模型，你可以任意变更图片里的人物角色、场景衣着，甚至是表情和图片里的文本显示，都可以自由设计，并且会自动适配图片尺寸。竖屏的图片可以扩展为横屏的图片。这是我用过最简单的人工智能设计工具了，一定要看到视频的最后，教你创建独一无二的创意图片。别忘了先订阅我的频道，马上带你上车。这里有成千上万的模板，我们可以自由的设计，包括 logo、 T 恤，甚至是我发布的视频封面，还有本地自己的图片，都可以进行高级定制。非常简单的步骤，让我们可以做自己的设计师。第一步是选择类别，后面我都会详细讲到。然后每个类别会有非常多的模板图像可以选择来设计。第三步就是输入我们的要求，比如这里它就写了要把这个星星改为了 sea order 海獭，然后 AI 就执行了我们的要求。这在以前当我们用 Photoshop 这些设计工具来做的话，要把星星变成海獭需要多少时间呢？半天可能都交不了设计稿。 OK， 点击下面的 Start your first design， 开始我们的设计。我会挑几个我们日常都会用到的图像类别来进行设计，点击 poster 海报这个类别，有非常多的图片样式可以选择，也可以来到最上面按照分类来选择，比如插图、数字艺术，还有卡通，都是非常有趣的模板。这一张华夫饼成精了，都会自己做饭了，点击一下。OK， 我想重新给它设计一下，比如它的文字我想变更一下，还有这个饼干的表情我也想变化一下。来到下面输入框，这里把我的要求输入进来。 Playground 特别贴心的地方就是它在上面出现了一些常用的设计要求，包括 add 添加，如果你想要在图片上添加任何的东西，你就可以在这里输入了。而我现在就想改变它的文本，点击一下这里的 change text， 直接在后面输入一个冒号，把我要更改成的文本输入进来。我的想法就是把这张图像上面的文字改为我要的文字， AI 改变生活。再来到右边可以看到有两个选项， apply style 就是应用什么样的风格，点击一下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不同的风格可以选择。如果不想改变风格，直接按照我们原图的风格的话呢，就这里不用选择了，点击右上角的 close， 关闭掉这个窗口。下面 resize 呢，就是可以重新的选择一个图像的尺寸来生成，比如我选择16:9的，重新选择尺寸的这个功能就相当于把我的图像扩展了，非常好用。大家可以看到图片上的文本并没有变化，不是因为它生成出错，而是因为每一个指令它就会生成一次。我们刚刚改变了图片尺寸，从竖屏扩展为横屏，接下来要改变它的文本提示。我想省一点积分，所以我在这里把我的另外一个要求也写上，让华夫饼的表情难过一点。 OK， 点击蓝色的 create 创建按钮，等待结果生成。完全惊呆我了，一秒钟不到就帮我重新出了一份设计稿，相当于我刚刚点击 create 发了一条简讯给我的设计师，他就在原有图像风格的基础上，不仅把文本的内容改为 AI changed the life， 华夫饼的表情也因为 AI 改变了他的生活而感到无奈。 OK， 来到右上角蓝色的 share 分享按钮，点击一下，在这里可以点击 download 把图片下载下来，如果是付费会员的话呢，还可以升级图片和移除图片的背景，不过这两个功能我们都可以找到免费的平替方案，所以先不需要升级计划。来到左边点击叉叉退出。我们来对比看看用其他图像生成工具来完成这样的设计。在卡通的分类下面找到原始的图片，右击把图片另存为，打开 Ideogram， 它是最近特别火爆而且效果很好非常有趣的纹身图工具，我在上周的影片里有详细讲到，大家感兴趣可以去看一下。 OK， 点击输入框，首先我们需要有原始图片的提示词，
在 CArt 网站这里，它会有一个提取图像提示词的功能，点击创作按钮，来到左边图像描述这里单击一下，把华夫饼的原始图片上传过来。 OK， 点击创作按钮，很快图像的提示词就导出了快乐的圆形煎饼人物，戴着太阳眼镜，棕色的圆形动画风格，温暖的厨房，还有场景描述都非常符合我的图片。点击一下右上角这个中英文转换功能，提示词就变成英文了，把它复制下来，把刚刚复制的提示词粘贴过来。再来到下面是风格的选择，一般呢我选择 Auto， 就是让 Ideogram 根据我的提示词来自动选择生成图像的风格。如果大家在平时生成图像的时候呢，可以自定义的选择 General 通用、 Realistic 现实主义、 Design 设计风格、 3D 风格，还有 Anime 动漫风格。 OK， 再来到右边 Magic Prompt， 就是魔法提示词的意思，把魔法提示词打开之后，它会根据我们的提示词来完善提示词，生成的结果会更加有 AI 的创意。但是有些情况下我们也需要关掉这个魔法提示词的，就比如现在我想让 AI 完全按照我的提示词来生成结果，不需要它自由发挥了。 Aspect Ratio 也就是图像的尺寸，选择16:9。 Model 模型，选择 Ideogram 最新的 2.0 模型，它还有一个调色板的功能，我们可以自由的选择颜色的搭配，当然也可以选择 Auto， 因为我的提示词里面已经说明了要温馨的厨房环境。 OK， 点击下面的 Generate， 等待结果生成。 OK， 它会生成四张图片给我们。 OK， 第三张图片比较符合我的要求了，接下来就用这张图片做模板，进行 Remix 重新设计生成，来改变图像上的文本和华夫饼的表情，看看效果有没有前面用 Playground 做的那么快，指定性那么好。单击 Remix 按钮，来到左边图像权重这里， Image Weight 50的设定值就 OK 了。点击一下提示词旁边的橡皮擦，把提示词清空一下，然后输入我们的设计要求，把图像的文本改为 AI 改变生活，并且华夫饼的表情要是伤心的。 OK， 点击右下角的 Remix 重新生成按钮。 OK， 我们失败了。常规的纹身图工具并没有设置关于文本样式的迭代训练系统，而且角色表情变化也需要额外的技术支持，所以在图形设计和图像定制方面， Playground 这次更新的design设计功能明显更加贴近现实应用。再来看看 logo 的设计，平时我们也经常会用的品牌商标的话，就更加需要定制设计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熊的背后有一个太阳的设计，点击一下下面的输入框，选择这里的 replace 替代，把原图里面的 bear 大熊替换成狼 wolf， 这才对嘛，简单粗暴，新手也能使用。后面的太阳没有被去掉，只是把大熊改为了狼。以前我们还要绞尽脑汁去想怎么写提示词，比如要强调 keep the sun in the background， 保持背景中的太阳，现在不需要了，就像在跟 ChatGPT 这样的大语言模型你来我往的交流，它理解了 replace 替换指令，保持原有图片风格，即时生成了狼的 logo。我们再来选一个带图像和文本的，比如在线条艺术的分类下面找一个。 OK， 这个指甲油的 logo 就比较好，我把它改为口红的 logo， 点击一下下面的输入框，可以选择最后一项 What if it were， 意思是如果是口红的话呢，把你的设计主体填在后面， lipstick 口红的意思，看看它的创建结果。除了指甲油变成口红，文本也从尿指甲变为 beauty 美丽，没有拼写错误。当然你也可以同时在输入框里按照前面的方法指定你要的文本显示。我们再来看看这个 social media 社交媒体的图像设计，在数字艺术下面呢，会有很多非常适合拿来当封面的图片，比如这一张图，点击一下，这次我的设计要求会多一些。首先是封面里面的男人要变为亚洲女人，然后图片上的文本需要变为 Anyone can be a designer， 任何人都能成为设计师。 OK， 点击创建按钮，等待图片生成。 OK， 我们可以看到已经变为了一个亚洲女生了，两边的文本拼写也没有任何问题。
不过大家也看到了，最底下的这个文本并没有改变，是因为当图片里面文本太多的时候呢，我们需要进行指定，也就是把哪个文本改为什么。Change thumbnail to Playground AI。因为这期的影片我们用到的就是 Playground AI 的一个设计图形功能。OK， 感觉直接就可以用来做视频封面了，这也太简单了吧。OK， 我们再来看看 Art 图像这里。Playground 呢也是一个艺术图像生成器，看一下 New 最新这个分类里面有哪些好看的图片。在我以前的影片里面也有很多次用过 Playground 来生成图片了，大家感兴趣的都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图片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点击一下试一下，把它改为大白菜。 What if it were cabbage， 点击 create 创建一下，点击右上角 share 放大图片。原本还在钓鱼的老爷爷打扮成了一颗大白菜，周围河水里的鱼变成了欢乐厨房，大白菜和小南瓜都笑得非常开心。 OK， 如果你不满意这个结果的话，可以点击这里的 try again，或者根据生成出来的结果重新编辑设计要求，比如更有指定性的说法，直接把人变为大白菜。这次的结果更加有创意，白菜爷爷的头上长出了大白菜，太阳也离得更远了一些，构图非常舒服。可以看到这里的模板真的非常多，而且非常有设计感，比如这个在苹果上面刻了一个小猫猫，还有水果屋，我们做一个西瓜的房子 watermelon。 再来看看它能不能在没有文本的图像上帮我加上我要求的文字内容， my lovely home， 我温馨的家。OK， 我们有了一个西瓜的房子，但是它的文本加在这个门口上面，非常小的字体。 OK， 除了文本其他不需要更改，那我就先清空一下，重新把我的要求针对性的写出来，比如把文本放在左上角，而且文本的字号要大一些。 OK， 点击 create， 等待图片生成。OK， 现在就非常清楚了，除了可以通过输入要求进行自由的设计之外呢，我们还可以使用 Apply Style， 就是风格应用的功能，里面的都是非常好看的一些风格，让我们的创意非常多样。同一个创意，但是会有非常多不同的方式来展现出来。 OK， 点击 Share 按钮下载下来，返回到首页。除了使用 Playground 原有的一些模板之外呢，我们还可以来到最右边 Start Design from Image， 也就是本地的图片我们也是可以进行设计的。比如我把我的头像上传过来，可以看到这里写了 Generating， 我不确定它是不是会变化我的样子。OK， 确实是把我的样子改变了，这应该是防止侵权的问题。我们让它帮我们戴上一个皇冠。OK， 看看结果怎么样。我的老天爷，为什么说要让大家好好的利用人工智能呢？这么妩媚的姿势我摆不出来，没有人家的自然好看。不信的话，你们也可以对着镜子试一试。OK， 还有非常多创意设计留给大家去尝试，有意思的吐槽的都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未来我也会介绍更多最新的模型和人工智能新玩法给到大家，记得点赞订阅和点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下一期的精彩。希望本期影片对你有帮助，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很快再见，拜拜。